又菜来了，哎呦，热菜来了！哎呀，我们这凉菜都吃了10几分钟了，热菜才来。厨师做菜也太慢了，后面的菜帮我们催一下。这几天扫墓的人多啊，又是周末，太忙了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加快，马上加快啊！好。青年，认识啊？对，他和小东哥很熟，见过。是很熟。哦，原来不是果果同学呀！刚才在楼下还跟果果聊了几句呢。哦，我去赫尔的时候见到的。嗯，去看比赛，他去看比赛。对，我介绍他们认识的。那边那桌你们认识？你嫂子在那一桌呢。我刚没看到。别回头看了，我跟她在楼下打过招呼了。这个来都来了，我不去打个招呼啊？下次吧，今天情况特殊。好，走。好嘞。吴老师，看见您在这儿，想着按照辈分，该来打一声招呼。今天都是家里事，不用专门过来打招呼。应该的。当年在赛场上做了不少错事，要感谢吴老师在判罚上网开一面，让我还有再来的机会。你不该来谢我，小林。你最应该感谢的是你的老师何老，快70岁了，到协会为了你给你求情，大家看了都不忍心。还有王老师，在单位上从来没有跟人红过脸，那天在后台眼睛都红了。后来王老师也在跟你说情，也在可惜你的退役。您说的对。今天开了车，就没有倒酒。既然回国了，好好发展，为后辈带个好头。嗯。来，我们继续吃。哥，怎么了？我刚才看那边好像不太愉快。过去的事情，你帮我把这个拿上去吧，我去拿个东西。嗯，那我先上去，去吧。
好，各位快上齐了啊！上齐了。好，刚刚那个就是江阳的师弟。对。他退役前的那场比赛，我是裁判，在旁边那桌。后来被叫过去之后，他已经走了。以他当年的行为，按现在的环境，早都被禁赛3年了。你王叔叔是一个惜才的人，听说他复出还很高兴呢。哦，那他真的打过假球啊？没有。他当年被禁赛是因为冲撞裁判。嗨，贺文峰的弟子打不了假球。那小东关系跟他很好吗？也不见得多好吧，同行而已。算是兄弟。其实他现在也都是规规矩矩打比赛，没有什么负面新闻哈。都是别人的事儿，别聊了。而且我之前在国外的时候有跟他聊过一次台球，发现他是真心喜欢。不说不让你聊了吗？哎呦，别说了，别说了吧，这是我多嘴了。来，吃吧，吃吧，果果快吃啊，吃鱼，吃。来，朵朵吃菜啊。你最爱吃的。你们发现没？只要咱们一起吃饭，桌子上只要有螃蟹，青岩总是第一个给果果。吃吧，青岩，多吃一点。哎。你好。你好。螃蟹还有吗？有的还有2只。都做了吧？2缸5桌。好的，一会儿给你送过来。2缸5桌加2只螃蟹。这些都不错啊。哎，这好，蛮地道的啊！这正宗农家菜的。亲眼东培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有东西在车里了，我得去取。你会弄吗？需不需要陪你？不用了。咱们最近新来那个教练怎么样？哪个组？于教练和黄教练都挺好的。你在这儿啊？找我？明知故问。找我干什么？怎么都不回微信啊？有人。又是李阳。你是想我了？还是过来安慰我？你因为我妈妈的话，对我有意见啊？不是。还说不是？没话讲就没话讲啊，还装找东西。没在装。你刚问那2个问题都不是，我没事找你。
没事就回去吧，我一会儿也走了。我要送我弟回去，他们家住外省比较远，会到很晚。不用。松手，松手。等着。小果，英果，老板，你这樱桃怎么卖？45一篮。来2篮吧。选一下。一篮留着，另一篮给孩子。留着。对，留着。有爱吃的人。还忍不呢？吃完了，我去拿。我妈给你拿了。我给你拿下来了，不用上去了。谢谢姨妈。还在生你姐气呢？没有。那你这下来这么久，找什么呢？没找到，可能落家里了。哎，你好，你们家小孩挺逗的，刚才上我们这桌啊来找果果呢。小孩不懂事，多包涵。没事儿，孩子嘛。要走了。走了。先走了。走了。哎，来吃一个。要找姐姐。哪个姐姐呀？姐姐要找姐姐。刚才小优一直说要找姐姐，也不知道是哪个姐姐。小优，我们下次再去找姐姐玩，好不好？好。吃吧，我们一上午等你呢，没怎么吃。你们吃吧，我不怎么饿。你这一上午没吃东西，多少吃点。你好，你要的螃蟹。好。来。这个。谢谢啊。好，请慢用。好。哇塞，螃蟹。吃吧，多吃一点。对。就是这个。果果啊，那个孩子的事儿，那个林一阳，再跟外婆讲讲呗。我回家再跟您讲吧，我有点晕车。哎呦，不要紧吧？没事。好好休息啊。
你跟那个林逸阳很熟吗？还行，挺投缘的。孟小冬不管管你啊？小东哥跟他更熟。孟小冬没跟你说吗？他小的时候被林玲用砖头揍过，医药费就是这个林逸阳陪着他一起送过来的。啊？是他？对呀，外婆。哎呦，那个是把我给吓的呀！我还以为小东得罪谁嘞。那也都是小时候的事情了，而且，小东哥现在跟玲玲关系也挺好的。他何止这一桩事儿啊，从小到大都有事儿。看来你对他印象还真不错。我说过多少次，不要当着外婆吵架。你吵架，讲道理不是？我也没吵。我就是觉得，林逸阳今天诚心跟您敬茶，就是想替他解释2句。您跟我姐都是体育局的，要是都对他有意见，那对他不是不公平？妈妈不认识他，没私交，也没交恶，但确实不喜欢他。先不说小东的事儿，妈妈是裁判出身，无法欣赏一个冲撞过同行的人。也许妈妈是因为爱你，不多评价你的朋友，但内心不会改变什么。小果，你已经长大了，要学会接受，这世界上没有完全想法一样、立场一样的人，都是从自己的角度出发，有自己的性格，也有自己的生活经历，再亲的人也不同。还有啊，彤彤，车上都是家里人，你可以说这些话，但在局里、协会、公共场合不能说。这一点我很严肃地告诉你，要记住了。我们不能因为个人的感情和个人的判断去工作，也许因为你的一句话，就会影响到很多人对他的态度，这对一个刚回国发展的运动员是不公平的。知道了。中国公开赛是不是要开始了？对，下周。我爸最近啊，总在看你们几个师兄弟的照片，念叨了很久了。你应该知道我要替他问什么啊？佳佳，去坐着。爸，您想小六，大家都知道，怎么还不能说吗？不是不能说，那是什么？你这老了，还不肯认输，这不对呀！老贺，该放下了。我早就放下了，我能和一个孩子置什么气呀？我跟小六的年龄差呀，是祖孙的辈分。你说一个爷爷能跟孙子生气吗？他回来了，昨晚刚到的。谁回来了？小六。